主席、各位同仁，这是最后一个条文。如果这个条文通过了，在一个星期之后的5月24日，我们就会施行。如果那一天有同性伴侣根据本法去登记结婚，到了第二天是一个美丽的周末。我知道还有很多朋友在此刻仍然没有办法接受这个法律，仍然没有办法接受同性婚姻。但是一个星期之后的那个美丽周末，当你醒来睁开眼睛，发现太阳依然升起，发现江河没有变成红色，发现天没有下下冰雹，发现火山没有爆发，发现你的儿女仍然叫你爸爸叫你妈妈，就请大家放过你支持的政党，放过你支持的委员，更重要的是放过我们共同生活的这个社会，放过你自己。一个星期之后，5月24号，隔天5月25号那个美丽的周末，是我太太的生日，这是我能够献给她最好的生日礼物。因为我们让台湾这个社会每一个彼此相爱的人，无论是同性，无论是异性，都能一样携手结婚，建立自己的家庭。刚才雨停了，太阳出来了，天边出现彩虹。彩虹不应该只在天边，彩虹应该在台湾这个社会每一个人的心里。请大家手牵手，我们共同迎接心中的彩虹。谢谢大家。谢谢段委员。发言会现在依再修正动议。